想过，我就引咎辞职。但是呢，我必须要在案件上一直战斗到最后一刻。如果案子破不了，那就是不及格。后来是靠安眠药吃，每天吃安眠药才能入眠，2小时，睡2小时。2014年震惊全国的贵州凯里特大爆炸案件，也是我市刑警清江爆炸案的原型。有人故意用9公斤炸药粉碎了赌场，最终致15人死亡，21人不同程度损伤。现场那堆成小山的尸体，令从警多年的民警都表示难度系数太大了。这也是贵州刑侦史上史无前例的大案，出动了400多名警察进行调查追捕。当时破案的过程究竟有多么惊心动魄呢？时间来到2014年1月13日下午2点左右，一场巨大的爆炸声在贵州省凯里市龙场镇骤然响起。地点初步确认时，在老山村的一山坡上。接到报案后，公安厅立即派出刑侦人员火速赶往了案发现场。眼前的场景令人震惊，原本平整的土地直接被炸出了一个坑，被炸翻的泥土则是洒满了一地。最触目惊心的是，那现场到处都是断臂残肢，尸体多到都快堆成了一个小山。结果在这场爆炸中共有15人死亡，21人重伤。警方当即就意识到这个爆炸案不一般，一个偏僻的小山村怎么会聚集这么多人，还这么巧就发生了爆炸。爆炸中心的现场正处在一个早已荒废的田坝中间，四周又都是山，再偏僻不过了。后来有个幸存者罗某向警方讲述了爆炸发生时的具体情况。爆炸发生时，他正好从爆炸中心出来，虽然没有生命之忧，但听力受到了严重影响，缓了好一阵子。据罗某向警方交代，为何这么多人会聚集在此地？其实是因为这里在2个月前刚开了一家赌场，为了避人耳目，所以才选在了荒无人烟的偏僻山坡。一旦被警方发现，大家就能往山坡上跑。谁也没想到，在赌徒最多的时刻，竟然会发生爆炸，不用警方直接将赌场给一锅端了。警方初步推测，这起爆炸案很有可能是人为制造的。由于案情重大，公安部的刑侦专家连夜从北京赶到凯里进行指导破案，有70多名刑侦技术人员将现场分成了近100个网格，最后再对这些网格进行逐一仔细勘查。与此同时，警方为征集更多线索，悬赏100万元，结果还真的有意外发现。想过，我就引咎辞职。但是呢，我必须要在案件上一直战斗到最后一刻。如果案子破不了，那就是不及格。后来是靠安眠药吃，每天吃安眠药才能入眠，2小时，睡2小时。贵州凯里特大爆炸案也是我市刑警清江爆炸案的原型。有人竟为一己私欲，用9公斤炸药粉碎赌场，结果致15人死亡，21人重伤，现场情况惨烈异常。2014年1月13日下午2点左右，贵州省凯里市龙场镇老山村的一处偏僻山坡，竟然有一秘密赌场。结果因一场爆炸，将当时聚众的赌徒们炸得15死21伤。警方立即成立专案组进行调查，认为这是一场人为制造爆炸。结果真的发现了可疑的物证，损毁的电路板、电线、蓄电池、遥控器等等，这些东西组合到一起，那就是威力不小的爆炸装置了。随后顺着遥控器和电路板，一般是作为防盗装置安装在摩托车上的这个线索，警方开始调查出售来源，很快便得知其生产厂家来自重庆，在贵州多个地区都有销售，所以这搜查工作就如同是大海捞针一般，还好多地警方一同协助调查，很快便有了关键线索。在距离龙场镇100公里外的一家摩托车修理店，向警方透露了关键信息。就在案发前3天，有2个带着外地口音的可疑男子曾来店里买遥控器，大部分情况下买家都会让店里帮忙安装防盗器的，毕竟不熟练的情况下很有可能把电路给烧坏。可这俩人却非常奇怪，买完就走了，所以店主对其印象深刻。结果经技术人员比对，在爆炸现场提取的电瓶残片外形和数据跟这家店销售的是完全一致的。
这两个可疑男就是警方要找的犯罪嫌疑人。很快，警方便开始加大力度追寻这2名外地男子。几天后，2名犯罪嫌疑人杨文龙和杨盘中在贵州省毕节市金沙县被警方缉拿归案。花了2个月的时间，早已经逃到外地的犯罪嫌疑人杨文龙、杨盘中被警方抓获归案。在审查押送的过程中，2人表现得很是沉默，一句话都不多说。最终，在警方的多次讯问下，2人终究招架不住了，承认了犯罪事实。这场震惊全国的贵州凯里爆炸案就是他们2人一手策划的。想过我就引咎辞职，但是呢，我必须要在案件上一直战斗到最后一刻。如果案子破不了，那就是不及格。后来是靠安眠药吃，每天吃安眠药才能入眠，2小时睡2小时。贵州凯里特大爆炸案，罪犯携9公斤炸药粉碎山村偏远赌场，结果导致15人死亡，21人重伤。警方悬赏100万征集线索，因一细节成功锁定2名犯罪分子，而他们的作案动机究竟是什么呢？2014年3月13日，发生在贵州凯里的爆炸案震惊全国。警方很快查实，这是一场人为制造的爆炸案，爆炸的地点竟然是位于荒无人烟、偏僻的山村的一个小赌场。就在几十名赌徒聚集的时候，爆炸声响，最终造成了15人死亡，21人受不同程度损伤。而警方顺着现场遗留下的物证，很快顺着爆炸装置物的线索，锁定了2个可疑的外地人杨文龙、杨盘中。这2人来自黔东南州黄平县，都是社会闲散人员，长时间来都没有固定的职业，也曾因犯罪坐过牢，刑满出狱之后依旧是游手好闲，不思进取。就在案发前1个月，来到贵州凯里的2人听说在龙场镇老山村有一个秘密的地下赌场，因为地处偏僻，警方很难发现，那是赚得盆满钵满，手头急需用钱的2人心里便产生了不一样的想法，最直接的便是对此地实施爆炸后再进行抢劫。2人行动力很强，案发前2个月就开始踩点，还跑到附近镇上的煤矿炸药库偷了24公斤炸药，然后又跑到100公里外去购买了遥控装置，纯手搓出了9公斤的炸药，然后在案发前一天晚上，2人偷偷潜入赌场棚内去挖坑，将这些炸药全都埋在了赌场中心的地底下。案发当天，杨盘中来到了赌场查看现场情况怎么样。在人最多的时候，他假装去上厕所溜了出去，跟杨文龙会合后用遥控引爆。可令他们都没想到的是，这爆炸威力竟然这么大，直接炸出了一个大坑。他俩去偷钱都不知道钱在哪里，现场不是尸体就是土，还混着浓浓的血腥味。就这样，2人犯下了如此严重的罪行后，在警方赶来之前就灰溜溜夹着尾巴逃跑了。警方历时52天，终于将震惊全国的贵州凯里特大爆炸案成功侦破。2015年9月18日，贵州省黔东南州中级人民法院对凯里13爆炸案作出了1审判决，被告人杨文龙、杨盘中因犯爆炸罪、盗窃爆炸物罪、盗窃罪数罪并罚，判处死刑，剥夺政治权利终身，并处罚金3000块。所以远离黄赌毒才是真爱生命，不要因一时贪欲毁了别人，更毁了自己。